好，那大家好，我大师。好，我们继续前往下一个支线啊。玩屋山，神秘老人有事找我啊。老朽曾对说过，你是天命所选中之人。勇敢湖在哪？在外面吗？还真的在外面。所以这边是要找什么？咦，有人？文中，我里嘞，喏，我一直以为上官长们是好人，结果他竟然不是好人，气死我了。怎么都没东西，很多蜻蜓在飞啊。要推吗？喂，果然，这陵寝开启关键就是那个玉佩，这满室的珍宝，都将成为复国大业的基础。更重要的是，皇子你还活着。大招后继有人，复国有望。才要是你，王忠呢？他不守到路口。无礼，不可直呼长辈名讳。我是你皇叔。不过你在民间长大，不懂皇室规矩也是正常。往后我会仔细教导你。至于那个没用的家伙，看到他对大周忠心耿耿的份上，我留了他一条贱命。什么皇叔皇子，休想半路认亲。我只是一个在小溪村长大普通人。你不是一向自诩聪慧过人，都到这般田地还想自欺欺人吗？不可离身的龙纹玉佩和与皇兄八分像的龙帽，你绝对是我那当初落水身世不明的皇子。与皇兄龙帽如此相似，我先前居然没有发现，真是失策，白白浪费这么多时间。不过不要紧，所以我会模拟叫吧。皇子
复兴大周的时机就要到了。采药，你在说什么疯话？疯话，皇子，你这话何意？我才不是你皇子，我只是出生在小溪村的平凡人。更何况魔影家不仅杀了我沈阳、夏大哥、景四哥，我疯了才随你回去。更何况若你不是大周正统血脉，又怎能取得龙纹玉佩？再说，赵贼弑君，篡位，霸占了柴家先祖殿下的基业，灭宋理所当然。皇子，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是否随我回魔女教共商大业？不可能，光是魔女教杀了我沈阳，此仇就不共戴天。既然如此，那魔女教也不需要你，我就当做皇子早已死了。你做什么？我还没去请他宝箱找东西耶。柴药，我绝对不会让你逃出去的。就算要死，我要拖着你同往阎王殿。这里是地府吗？想去地府还早呢。醒人都起来，别躺在地上装死。所以我还活着，那柴药呢？他死了吗？幸亏我也是来得巧，不然早被砸得不成样子。这些柴药他大概逃走了。刚演出来的时候，我隐约看到他的身影离开。我瞒你什么？我的身世，我的仇人，为什么之前不告诉我？沈娘也知道对不对？你们全部都知道，就瞒着我一个人。之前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告诉你又如何？能让你冲进皇宫手刃赵匡胤，替父母报仇吗？当时你那点小技巧只拿来唬弄小孩子，离开小溪村，你以为你的横者走到哪里去？就算骗了我一条命，也要替家人报仇，而不是瞒着实情都不知道。我也是瞒着你是有原因的。年轻时为你父亲柴龙意外结为好友，情谊四五十年不变。某天我溜进皇宫找他喝酒，他面色凝重，将一块石头托付给我。沈阳交给我那块石头，原来是父亲托付给你的。他不放心，把开启宝藏房的关键留在宫内，便要我带出来。他还交代我，倘若日后朝中有变，定要维护你的安全。没多久，就传来你父皇驾崩、有你继位的消息。之后，经过张匡胤率大军回京逼宫，我则马不停蹄赶回开封，冲入皇宫，但却为时已晚。赵匡胤，你这狗贼！他刚逃出升天，你要去哪？就我爹娘报仇？不可！为什么不可以？我从小就有羡慕有爹娘的孩子，虽然你们对我都好，但毕竟不是我真正的爹娘。我现在知道一切缘由，要不是不为他们报仇，这挽回人子。我当初好不容易把你救出来，绝对不可以看着你回头送死。既然如此，休怪不念师徒之情。要打架？你全部都去！为什么要瞒着我？还是不要知道会比较幸福，我会试试为你好。专注精神，看清楚这招。哎呀，太大意了！臭小子，看招！是啊，嘿，专注精神，看清楚这招。有机可乘，算，瞧你破绽百出的。看清楚这招。专注精神，看清楚这招。为师的今日就来要你，就算知道了你的真正身世又如何？什么都没有改变。太大意了！专注精神，看清楚这招。让你歪打正着了。接招吧！为师的今日就来救你。放马过来吧，让你见识我的厉害。有机可乘。臭！哎呀，太大意了。臭小子，别逞强了。哎呀，太大意了。让你歪打正着了。赢了。臭老头，把你知道的事情
全数说出来吧。不下图，告别师父，混小子，叫你别去。那我真的不知道要打第二次。找匡胤，我一定要杀了你，替我死去的双亲报仇。好，我先转个档啊。好，我们再回去拿宝物。好，这边就是之前没走的，先去其他的那个宫殿里面看看。名刀天地付诸。走到不要那么快推开那个火龙神枪，强吗？那个好像还颇强哈。刚才就一个吗？对，一个。以后要先收刮，再点东西。巨人遗骨，好了，捡完之后剩下那边就快准吧。定海神针装备，名剑众星邀月图纸，好了，那我们就直接快转到那边吧。好。进攻吗？还会是机关啊？是吗？哦，真的还要？哎，这次机关也太多了。不对，我放错了。好，这边快转了。好，解完。解了四分多钟，找空印，你是豺龙，不可能，你已经死了。豺龙只是口袋投乐好，投身至皇家才能成为皇帝，我能力不逊他，为何只能供他取策？就因为这个原因，当然。谁不想做万人之上的皇帝？赶快向着大宋放眼所见，一片富庶繁荣，世道和平，粮仓丰满，山道上车马不断，这一切都是我的功劳。借口？这都是你做皇帝梦的借口。借口又如何？篡位又如何？我现在的的确确是大宋皇帝。来人呐、啊，给我杀了他！爹娘，孩子为你们报仇了。动手！给朕杀了他！安顺举，我会使出全力阻止你的，看招！小弟大宋，这样我岂能饶你一命？我行显现！没打到啊！投进我的脚下吧！嘿，起招啊！破！太难了！起招啊！很多那种，很多那种就是，我要讲话会被打断。
不要吵啦！离我的脚下吧！前线！不！有机可乘！你想用隐形之杀？不可能！离我的脚下吧！有机可乘！接招吧！我是前线，离开我的脚下吧！让我来试试你的能耐。不想要动弹的话，就旁边溜达去。接招吧！离我的脚下吧！妈妈过来了，让你见识我的力。嘿！瞧你作战百出的！伏于我的脚下吧！接招吧！接线！接招吧！好，你呢？你拥有足够的力量，可惜用错方向。造成退快，我只要找这方面报仇。造成你当仁不让，我，你真要找我父皇报仇，就先杀了我吧。你，师父，不可杀了他，杀了他，你当皇帝吗？还在那魔云教的才要当皇帝，你有那经世治国之才吗？你母亲临终前将你托付给我，只希望你满意的身世，愿你从此远离禅讨，安稳地过着平凡日子。孩子，你父亲曾说过，如果可以，他宁愿同我当个一般普通人，但可惜他身在皇家，肩负国家重责，身不由己，他没有选择的权利。我父亲这么说过。是啊，他说这句话的深情至今令我难忘，是我对外头的向往。而如今你有选择的机会，你决定会怎么做？孩子，别辜负你娘临终的心愿。还是你对那张龙椅也有兴趣？我对那张破椅子一点兴趣都没有。师父，我真的累了。好的，我们回家吧，大伙在那里等我们。我知道我护房对不起你，只要能补偿你的，我都会做。只要你开口，补偿怎么补偿？你能还给我天伦之乐吗？我，但师父说的对，如果赵匡胤死了，天下会有多少人想抢那张龙椅？别提其他，光魔女教就足以掀起战火，百姓又该怎么办？我在小溪村长大，一直过了平凡幸福的生活。虽然如此，也看到那些官吏对上一套、对下一套的两种嘴脸。如果这样补偿我，你就好好看着你父皇，让他做更多对百姓有益的事。否则，我绝对不会在手下留情。但这武器还是请你收下，这对你未来行走江湖有助益的。我跟你说个故事嘛，总有一天我磨刀利扎。给我一点时间，我明天去找你的。初次见面，小女子姓赵，名声，敢问这个大侠是否一个小金佛？有是有，赵生，你又在玩什么把戏？我是赵生，这小金佛是你给我的。现在，你的意思是我甩不开你了？还晚啊，就是要做全套吗？啊？
我说那故事的男孩是在比喻前朝皇子的遭遇，也就是你。记得我有一个面，还有一个。好了。这样子的话，我应该是全部解决的吧。然后我记得还要上少林拿那个易筋经啊，可是上去少林会不会就要打架了？好了，我这一集主角的身世就到这边告一段落了，下一集应该就快要去结局了。好了，喜欢频道欢迎频道左上方图片按下订阅。右下角的订阅按钮跟铃铛接着，还将我更新影片，你就有收通知哦。谢谢大家，结束看，拜拜。